为什么我一玩空拍机就会下雨呢？这是怎么一回事？又是礼拜六了，起个大早，一样到这个地方，很喜欢拍这个地方，因为很美。知道吗？下雨天是马丁产出新影片比较低的天气啊，因为不会往外跑，你就不会拍太多影片哦。其实有时候下雨天是好的，那只能有时候啦，只能乖乖在家剪影片，因为累积了太多的东西了。但是呢，下雨天还是有下雨天活动嘛，可以在家煮个几道菜。拍个几道菜。最近很多人应该都是从马丁的一些飞行的影片认识我的。那其实呢，马丁有在做料理的自拍 ，OK， 可以去看看。有时候会躲在家里拍个几道菜。那马丁呢，刚刚呢又学到一个新的东西。我上次不是坠机吗？那为什么会找不到？我一直在。切，爸，因为它小，没错，它名字也就是小。它在草丛堆里面坠机的话，真的很难找啊。你草太高，那真的很难去有一个明确的坐标哦，只能大概知道说可能在哪里坠机，那再去附近找。那它有一个功能，我之前还在说，怎么没有这个功能呢？其实它有。就是让机子本身呢发出声响哦，你比较容易去找到。进入 DJI Go 呢，这 App 呢右上角有一个找飞机哦这样的服务，点进去你的那个坐标箭头那里哦，它会跑出一个有电条蜂鸣，还有避灯闪烁哦。我们先来弄一下电调。蜂鸣就这样，或者这种声音。那避灯闪烁呢？它会这样闪。那其实如果你知道你的大概位置之后呢，开启这，如果它还没完全断讯呐，还有讯号的话，哦，开启这个就很容易找到了。拜。要不要试试看？不要。为什么我一玩空拍机就会下雨呢？这是怎么一回事？我刚刚很生气的对着摄影机讲说：“哼，不录了。”我心情也不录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在晾皮子，不过听说这个流程要4-5个小时，蛮久的，这也很热。给你看一下那个自拍的都是怎么样的笨。因为自拍哦，如果你画面要丰富啊，那个动作都要重做。好，我们在晾啤酒谈话的这过程当中呢，有点久，我们再做一点其他的事情。今天我们一大早就收到包裹。我们要先开什么？看这个，我觉得我个人非常需要的
户外开箱就这样。好，我们直接在上面做开箱啊。录影中，梅生罐，可以腌制东西，像腌制黄瓜啦，一些萝卜。来，人客啊，进来。我之后一定会带着他一个人在户外烤肉。听起来可以，哇塞！听起来可以，听起来可以，一个人。不会觉得很棒吗？把我给过完再录影，不要乱讲。这段剪掉。Whenever your heart is broken, don't ever forget you're golden. I will find the light in your soul, I'll be there. OK， 我们今天啤酒制作差不多了，全部都已经装瓶。那因为我们有事先已经做一批起来了，所以才会那么快啊，没有经过糖化啦、发酵这么长的阶段。OK， 这个超赞的。我们就这样扛出去喝啤酒。